Hello，同学们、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飞扬数学俱乐部。今天和大家分享因式分解的两种方法：长除法和配方法。例子是日本数学竞赛题，题目是因式分解 x 三次方减 6x 减4。我们首先做分析，令这个要分解的因式为一式，这个因式是一个小高次的，是 x 的三次方。如果意思没有头绪呢，我们可以用在解方程中式根法来求解。如果用式根法的话呢，你就可以令一式呢，它是一个方程等于0，变成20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回顾一下式根法，就是尝试用 x 等于0、正负1、正负2、正负3，甚至正负4、正负5带到方程中去试，得到方程的根，可以很快速的对一些复杂的方程或者一时难以找到解的方程呢，找到它其中的一个根，甚至是两个根。显然呢，0和1呢不可能的，我们可以用负2呢一下就把这个方程解出来了，就是 x 等于负2是这个方程的根，就可以变成 x 加2等于0啊，我们就可以用长除法了。因为我们知道了 x 加2呢是一式的一个因式，所以说我们就可以用长除法，那么一式就可以变成 x 加2，这里是 x 三次方，那它这边就可以成 x 平方加巴拉巴拉巴拉。然后呢，这就是典型的长除法。通过某种途径，我们知道了一个方程或一个被分解因式的其中的一个因子，我们就可以用长除法求出它另外的相关的因子，我们就用一式除以 x 加2，以此消 x 的最高次方，这是 x， 这是 x 三次方，那就是 x 平方，把 x 三次方给消掉，加 2x 平方，这边是负 2x 平方，负 6x 和负4呢原式拖下来，这变成负 2x 平方，这边就是负 2x， 负 2x 平方，这是负 4x， 一减负6减负4就变成了加4了，就变成负 2x， 负4原式拖下来，这里就变成负2，就是负 2x 减4等于0，被整除了。也就是说 x 平方减 2x 减2呢，就是我们最终要求的这个值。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因式分解 x 三次方减 6x 减4呢，它就等于 x 加2乘以 x 平方减 2x 减2。那我们再来看 x 平方减 2x 减2，这个明显呢可以配成一个平方差公式，也就是 x 减1的平方，多加了个1，是不是就要减3啊？3呢，我们可以把3看成是根号3的平方，是不是就变成了平方差公式了？那最终呢，这个因式分解呢，它就变成了 x 加2，这边是 x 减1加根3，这边是 x 减1呢减根3，这就是式根法配合长除法来做的因式分解。这种方法在比较难的因式分解中非常常见。我们再来分享第二种方法，配方法。先看原来这个因式，还是仍旧设为一式。这边有 x 的三次方，这里最后有个单独的项是减4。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想到立方差公式啊，或者立方核公式？我们首先呢，先想一下立方差公式吧，是不是就可以想到把4呢分成1和3啊，就是 x 三次方减1，这边就是 x 减1，然后再 x 平方加 x 加1，而这边呢就是负 6x 减3，这变成了，如果负 6x 呢，就是把负3提出来，就变成了 2x 加1，这边是 x 减1，它没有办法和它提供因式，说明不能把4分成1和3。再看别的 ，x 三次方呢是前面的值是1嘛，
你不可能把它变成 3x 三次方、4x 三次方，这样就非常复杂了。所以说就要把常数项分成更大的数。这边有个负 6x， 如果说把负 6x 的负6提出来，那这边就是 x 最少要加1或者加2。你加1看一下，比如说这边加1吧，这边就是负6、负4，那这个负4就要变成负6加2。那 x 三次方呢和2呢，它配不成立方差公式，因为配成的话，你要把2分解成1和1，那仍旧非常麻烦。后边还有一个尾巴1，再把它配成 x 加2，看一下，比如说负6乘以，因为这边是负的，对吧？如果说您这边用个减的话，这边就更大了，数越来越大，所以说尽量配成就是 x 加2的形式。这边就是负 6x 减12，这边已经减4了，多减了8，所以说就要加8。8正好是2的3次方，它呢就可以和 x 三次方呢做立方和公式，并且呢立方和呢就是 x 加2。所以说我们思路马上就有了，那我们就可以做因式分解了，就是 x 三次方减 6x 减4呢，就是 x 三次方加8减 6x 减12，也就是我们把负4呢把它分解成负12加8，那我们用立方和公式就是 x 加2乘以 x 平方减 2x 加4，这边呢负6一提出来就是 x 加2，它们有了公因式 x 加2，然后把它提出来 x 平方减 2x， 这边是4减6是负2啊，仍旧把这一块变成平方差公式，那这个就是 x 加2变成 x 减1的平方减根号3的平方，这是中括号，它最后就得到 x 加2乘以 x 减1加根3，然后 x 减1减根3，这就是这个因式分解的结果。我们做一下简单的总结。第一种方法呢，就是式根法配合常除法。式根法就之前解方程的常用的方法，就是将这个因式呢看作是一个方程，让它等于0。我们回顾了式根法，就是用0、正负1、正负2、正负3，甚至正负4和正负5来试。这个方程很简单，所以说我们用负2呢一下就得到了它的根，那就是说 x 加2呢就是这个一式的一个因式。原来这个要被分解的因式呢就会变成 x 加2乘以其中另外一个未知项。我们随后就想到了用常除法，这是典型的常除法应用场景，然后分解因式得到这里。在这里的时候呢，发现 x 平方减 2x 减2呢还可以继续分解，所以说我们就再把它用配方法把它配成了最简洁的方式，得到了分解因式的答案。我们再来看配方法。配方法呢，因为我们看到了这边有一个 x 的3次方，这边有一个常数，所以说我们就试着要把这个常数4列项配成和 x 三次方配对的立方差公式或者立方和公式。在这个列项的过程中，我们要考虑到这 6x 这一项。我们发现呢，用 x 加2呢可以把它列项，这样列项的话，最后就得到这边这个8，用8呢和 x 三次方配对变成立方和公式，将 x 加2呢做公因式，这就是我们在第一种方法式根法试出来的 x 加2，它们的其实是异曲同工啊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做了因式分解，最后也是得到了因式分解的答案。这两种方法对这道因式分解来说都是非常有效的。希望这两种因式分解的方法对你有帮助。如果你喜欢，请点赞、转发、订阅我的频道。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见。